叫马维斌，我是美国人，而我来自加州。我在 Sonoma 去生，对不对呀？去生，这是一个很漂亮的城市。它以生产葡萄和葡萄园为名。对，这是加州，Sonoma 这个，对，这是 Sonoma 里面的这个，对，谢谢，对，这是 Sonoma。Sonoma 很近的旧金山，和 Yosemite National Park 不知道中文，对，和这个也很近，对，Sonoma 气候很好，有漂亮的自然风景，葡萄园、历史建筑。然后附近有漂亮的海滩，对，我很喜欢爬山、弹钢琴和平面设计。巧克力，对对对，很功夫茶，非常喜欢。爬山、看钢琴，这是我的公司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很高兴认识你们，我爱台湾。马伟斌也会说那个语言？什么？法语。哦，法语。Bonjour, je m'appelle Benjamin。八零天的法文。